我的金桔糕熬好了，很漂亮，没想到一次就熬成功了。建议春天都把奶茶饮料换成它，对干宝宝特别友好，还能预防大小朋友季节性的苛刻。先用淀粉、盐水把金桔洗干净，再把果蒂全部去掉，再把小金桔全部对半切开，用牙签把里面的籽全部挑出来。熬金桔酱要选这种油皮的老品种金桔，里面是带籽的。把籽全部去掉之后，再用刀全部给它切碎或者剁碎，像我这样刀工不行的就直接搅碎了。我这次打算先做2斤的小金桔，切碎的小金桔水分不少，倒入砂锅中，加入1碗水就行，再陆续加入400克的小黄冰糖，先用大火煮开，再转中小火熬至3个小时，最后用筷子插里头，筷子不倒就是可以了。熬高的时候中间尽量不要追剧，小桔酱很容易糊锅，别问我怎么知道的。熬好用玻璃瓶密封装起来，冰箱存放可以冲水喝，喝完胃里很舒服。春天冰箱里常备着，作为全家人的健康小饮料，生活又多了一种美丽丰富滋味。订阅关注龙女，一起用老祖宗的智慧把自己重养一遍。